分其实赖清德跟郑文灿的差距，我觉得赖清德的优势在于说，其实他在台派深绿这边的支持度比较高。那郑文灿的弱势其实在于说，他跟赖清德比起来，他同样没有办法争取年轻的选票。当然，侯友宜非常强，我认为侯友宜跟朱立伦是唯二可以选2024的。是我先不谈人家连任的挂碍都不谈，民进党呢就是赖清德跟郑文灿，郑文灿后来居上之势。好了，那今天郑文灿啊，赖清德为什么有10%是非常不信任，那就是反台独的票。好，就我简单，他的形象比较毒，路线比较毒一点，比较毒。对，那柯文哲是两边的请砸，有到了19-20，我绝不信任你。就柯文哲选举是出局了，这第一个结论。罗邦啊，没机会。可是还是有门道在里面，就他选的话是拿蓝还是绿？就好像黄珊珊选，最后拿叫黄珊珊蓝，叫亲民党蓝，叫宋楚瑜蓝。他最后我认为黄珊珊现在民调9%。柯P 外选应该拿蓝的票比较多吧？对，这就是蓝的忧虑的地方。赖清德跟郑文灿的差距，我觉得赖清德的优势在于说，其实他在台派深绿这边的支持度比较高。那郑文灿的弱势其实在于说，他跟赖清德比起来，他同样没有办法争取年轻的选票。到目前为止，我觉得郑文灿的团队在年轻人的这个行销上，特别是郑文灿他支持度最低的族群其实是20-29岁的族群，这个其实对他来说是一个蛮劣势的地方，因为外界都认为说郑文灿应该会是跟赖清德做一个竞争嘛。是。那未来这个20-29岁支持谁，就是两边的关键，因为其实数字是差不多的，只要这个年轻选票导向郑文灿，郑文灿就会赢；导向赖清德，赖清德就会赢。但是郑文灿有一个优点，就是他其实在蓝绿的一个板块上面，他相较于赖清德，他更有扩充性，对扩充性的优势，他基本上他比较不会去正面的跟国民党做相关的冲突。比如说我们在地方上看很多事情，其实我们也很不爽，可是郑文灿其实就会就说没关系，我们要忍，忍了之后，他其实有办法用很高的智慧去跟国民党或去跟无党籍去做一些协调。那这个部分我觉得是他的优势，可这个同时也是他的劣势。像是侯友宜，像是或赖清德，他们大概都有90%以上的知名度。你像蔡总统这个未表态5.7%，那这已经是有点挑纲啊。好，谁不知道总统叫蔡英文？总统的知名度是90%+而已，所以他之所以有这么高的未表态，确实最主要原因就是知名度的部分，因为他确实是以桃园市政为主，然后努力做市政，全国性知名度比较。还是一个他最大的压力是在于说啊，那我现在去跑台北，我现在去跑高雄，人家会不会说你就是要选总统，是还是你要去当行政院长？所以现阶段我觉得对郑文灿来说，他还是就把桃园的市政做好，然后做好做满，做到之后桃园能够持续的交给民进党执政，议员席次也增加之后，他再去想总统。我觉得这个对他来说会是现阶段比较好。就像侯友宜，他现阶段的工作就是把新北市长做好，他不要再去这些所谓政治的争议议题去表态，这个他可以保护他的余地到最后一刻。等到最后，我认为如果这两个人，包含侯友宜跟郑文灿，他都能够做好市政，到最后一刻再决战的话，我觉得到时候会是比较精彩的一个战局。这个成长，他的声望已经跟国民党完全是两条线脱钩了，完全不关系。我觉得侯友宜走自己的路，侯友宜完全走自己。我举一个例子，就是说这阵子啊，关于就是说中天换照的事情，几乎国民党是倾巢而出，从马英九，然后江启臣，然后到朱立伦，然后南天竟然都出来表态了。侯友宜没有表态，他没有说中天要不要换照这件事情，然后这件事情这么已经压上，全部都压上去，他也不谈，他就是谈啊，我就是市政怎么样过得更好，也只有在眼前等等的，所以我觉得他会不会到时候就是国民党跟他的这个声望呈现这样继续拉开的状况，会不会导致说接下来就是譬如说可能国民党真的对他不信任？我就是一件事情 ，OK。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说，虽然现在是这样的一个好的状态，他可能也是先去的上半年对于疫情方面他获得一些红利，是很多强这样的发言，无论他做的正不正，总之他就是让民众留下这个印象。是，但是市政上目前缺乏亮点也是一个事实。